剧不剧透？可能会哦。课不课语？好夯密，轻松一点哈来，开启你的客语新技能。剧透课语，剧透课语，Let's go！ 喜欢追剧的大家应该都有注意到，近几年来有很多品质很棒的职人剧。是。那说到职人剧，我们先来聊聊职人。职人是什么意思呢？从字面上来看哦，职人这个说法其实来自日本。那说的呢，就是工匠或是师傅，拥有专业技术的人。这些职人呢，专注于自己擅长的领域，然后再持续的精进自己的技艺。技术的技，艺术的艺，技艺，对对对，不是脑袋那记忆。然后这种态度呢，就是我们很常听到的职人精神。对，所以职人剧就是透过戏剧呈现每一种职业中认真专业的态度，以及会遇到的挑战啦，或是困境。同时，因为不同的行业就是不同的专业领域嘛，对不对？所以透过职人剧就可以看见社会不同阶层的样貌，可说是可以看到人生百态。那么也是台剧这几年比较新形态的戏剧类型哦。我来跟大家分享几个例子，我相信这几部影剧作品应该很多人都有看过。这几年呢，话题性十足的台湾职人剧就有像是那个政党幕僚工作内容的人选之人造浪者，人选之人抽龙者，对，律政法庭背景的最佳利益，最佳利益，冇错，鉴识科学专业的鉴识英雄，监视英雄，还有谁是被害者？万年黑本年开经营，对对，探讨消防员工作环境的火神的眼泪，火神的梦者，记者媒体专业的镜子森林，江的山啊。最后还有哇，我也很喜欢这一部影视作品，就是深入工地基层劳动者的做工的人，做工的人。哇，真的多亏这职人剧哦，我们才能认识这些行业的酸甜苦辣哦，甚至呢更了解他们的秘辛。对对对，像是呢，我从这个人选之人造浪者啊，就看到很多这个政治幕僚的操作哦，原来是这么一回事啊！原来是这么一回事。对对对，那其中像是有什么例行开会啊，还要造势宣传啊，还有经营什么网页发文啊，分析民调的高低起伏啊，对对对对对，哇，真的是大开眼界了齁。对，不过大家一定想不到，职业运动员也有职人剧了。没错，今年台湾推出了第一部描写 C-MOE 女子直男的戏剧《女孩上场2》，这是第2季哦。那有第2季，当然就是有第1季啊。第1季就是《女孩上场1》，C-MOE 怂宠。对，好啦，那这个女孩上场呢 ，C-MOE 怂宠第1季呢，第一季的主题啊，就会讲这个校园篮球比赛。对，那它是在描述这个在苗栗有一群高中以及的女子篮球队，在有限的这个资源下哦，他们要团结一心，挑战甲级联赛，来完成晋级的梦想。对，那时候真的看了，真的觉得超级青春无敌热血啊！那在他们高中毕业之后，这些女孩们还有能力继续维持对篮球的热爱吗？这一切答案都在 C-MOE 怂宠你底 boy 看得到哦。是，所以让我们先跟着女孩上场第1季的球队里面很可爱的这个女射手蔡乔云、蔡乔云、阿云来展开第2季的故事线，然后再看着阿云去追寻人气篮球偶像的脚步，变成职业篮球员的故事。我光听你这样想，我突然就觉得好热血哦。对，好，那我来说一下哈，在《女孩上场2》呢，我们可以看到你刚刚说那个阿允哦，她正式的进入了职业篮球队，注意哦，是职
职业篮球队哦。因为是一个职业女篮球队，所以在职业篮球联盟的各种面向，像是球员的训练，有没有哈？球员的生涯、球团行销、球团经营等等等，都会在戏剧里面被看见。也就是要让观众透过《女孩上场2》音色认识台湾女篮的生态。那我们在这边也归类了《女孩上场2》的3大亮点。来点音效。第一点，第一就是演员就是真正的职篮球员。噔噔，这算音效吗？好，可以。好，答案是的。好，因为《女孩上场2》啊，有很多场职业级的球赛画面。那为了要呈现球员跟球员之间那种球技交锋的这些画面场面，画面如果一有破绽，就很容易被那个内行的粉丝吐槽啊。所以那个制作团队就会延续第一季的这种制作核心，那就是演员就是真正的职篮球员。没错，所以呢，这次的演员阵容啊，各有来头哦。首先要先介绍到的是女篮电信队的射手黄香茹，噔噔噔噔，射手黄香茹。还有普门中学首冠 MVP 张以琳，也要给他噔噔噔噔。世新大学私请太后给主将张云成，噔噔噔噔。以及前国泰女篮的射手陈彩萱，噔噔噔噔。哇，根本就是聚集了台湾各队的精英了，对不对？对，接下来我要介绍的也是我的新偶像，那就是在剧中担任球队主力的林彤。林彤，她是谁呢？她就是女篮界赫赫有名的女将杨琴。哇！你怎么没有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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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5等奖，曾经效力国泰女篮。她在2017年世大运担任队长，参加琼斯杯比赛和田中真美子，这你知道吧？哇塞，好厉害哦！就是那个大谷翔平的太太。没错，她跟他对战过。虽然呢，他们都是专业的球员，但演戏又是另外一个专业。你就想，假设凯翔你是一个非常非常专业的演员，假设你是康仁，谢谢，你是许光汉，好，对，但你现在要去演篮球赛啊，你是会打，你有可能打得像那个欧尼尔这样吗？说明他们会打呢。好吧，好啦，举例。Anyway， 所以呢，因为他们是专业的球员，那演戏是另外一个专业嘛，所以他们就花了1年的时间上表演课、体能训练，以及上了非常扎实的课语课程，才组成了现在剧中的安东队。话说这些球员们以前在球场上都是对手，因为他们在不同的队伍嘛，对不对？现在在戏里就变成了同一队的队员。没错，这就是我们的第一个亮点。撒哈雷第二个亮点就是比赛场面升级 up， 真的真的。对，从第一季的高中联赛呢，我们第2季升级到国际级的赛事哦。国际？对，而且呢，在这国际级赛事里面呢，我们找来的对手就是韩国女篮。对，鼓手，我们的剧组还邀请到韩国职业女篮球员来到台湾，让他们来跟安东队来一较高下。好兴奋哦！对，非常刺激哦。而且不止如此呢，同时我们的剧组呢也到了韩国釜山那边很漂亮呢。对啊，而且听说他们拍摄的时候超级冷。对，然后去到那边进行拍摄来取景。哇，而且我们讲到这边突然整个很热血。我刚说安东队对不对？所以他们在里面就会安东加油，安东加油，安东加油加油加油。怎么办？我自己很害羞，因为我不会打球。好，这是在这个戏里面常常听到的加油声。对，说到这，我们在电视上或是海报上看这些球员的时候，看起来身高好像都跟我们差不多嘛，哈。是。但他们每个人真的都人高马大，最高的有187公分这么高。那叶梨姐你几公分？我168。你看起来有187耶。谢谢你哦。跟他们合照的时候，在旁边就会觉得自己好像很娇小。我可以分享一下，因为我在看戏的时候，我就想说，这篮球员好像
还好啊，也没很高。你看旁边这个比较高。后来他们就跟我说：“你不要这样，他们全部都170几，是因为旁边那个187。”怎么感觉有点在骂人的谐音梗？有没有？没有，我没有，我是真的没有在骂人吗？没有，我是真心觉得他们真的好棒。好啦，那我可以讲最后一个亮点吗？好，来，最后一个亮点是邀请到安心亚饰演安东队的新教练。哇哦，安心亚耶！对，安心亚要讲课，又要共汉发呢。没错，去年入围金钟影后的安心亚，她在这个戏里面饰演一位优秀的台湾女篮选手，可是呢，却在她人气高峰的时候选择规划南韩国籍，被大家指责她是一个叛国贼。最后呢，她是以教练的身份回到台湾，所以这样听起来，你想想看，她就要会讲客语，她又要会讲韩语，所以在戏里面呢，她这个2种语言真的是转换自如，完全不生硬，非常厉害呀！矮黑层自起。这个也是金句很有气势。你知道我回到那个我们苗栗的那个客家庄，东东印度爹好矮黑层自起啊，所以我们2个在剧透客语教的客语都没人练习，所以大家都在练。我是陈子琪，到底要什么时候用啊？所以他们去 Seven 买咖啡的时候说。矮黑层自起，你好，矮黑层自起。打麻将的时候也要矮黑层自起，去爬山的时候矮黑层自起。你看，这就是安心亚的魅力，我们2个要加油。好了，刚刚是不是说到他在这个客语呢，跟韩语之间转换自如，完全不生硬，对不对？对，所以呢，他这样看起来毫不费力的演出，就表示他在事前真的做了很多的功课跟努力哦。不过呢，篮球场上呢有各种教练，有的懂冷清，很冷静的，对。那有的呢很激动、激烈，对，像一颗栗子姐姐这样很激烈。没有我冷静型的。OK， 好。还有呢，像这个灌篮高手的安西教练那种类型，对，是那种类型，就脸圆圆肉肉的。那大家可能很好奇，我们的安心亚姐姐是哪一种教练呢？我觉得安心亚她是属于又正又杀的那种教练。哎呦，因为呢，在剧中我看到他只要站在场边，那个气势就非常十足，气场哇很强呢。对啊，所以啊，我就会觉得，其实因为他是安心亚，他站在旁边，那个气势只要一出来，对，他什么都可以，我觉得啦。好啦，听完这3大亮点，是不是想知道更多的剧情细节嘞？那我们就马上来分享女孩上场你的故事内容。好哟啊，你要模拟那个球评口吻吗？你会吗？你说展元哥的口气吗？是啊，你会吗？我不会。 OK， 我们马上来。哦 ，Let's go。哇！南向高中的沙树蔡巧云，大学毕业过后就加入了专业球水运动水，运动的一切都动幸福的认同变做的水友哦。南乡高中的射手蔡乔云，大学毕业后加入了职业球队安东队，与一直敬仰的偶像林彤成为队友。你前面没有哇所以要哇是不是？我也可以啊！哇哦！南乡高中的射手蔡乔云，大学毕业后加入职业球队安东队，与一直敬仰的偶像林彤成为队友。没想到带点又欢喜又期待的心情，加入运动水过后啊，水中林彤杀白旗推水呢，因为林彤我也唔系杀树，系控球嘅。没想到满怀期待加入安东队之后，队长林彤却逼他退队呢。好，因为林彤要的不是射手，是控卫哎，有学得像吧？还有个呢。有。没想到韩看那个黑，连5年都大爆米的运动水，佢也就会董事会下令，也摆啊黑公冇答应冠军赛就要解散。雪上加霜的是，连续垫底5年的安东队被董事会下令，这次再不打进冠军赛就必须解散。同时要认真国家比赛，要认同加入国家队伍总法队，运动队同阿云都面临动态危机同挑战哦。队长林彤也在此时面临国际赛事的征召，安东队与阿云都面临重大的危机与挑战。哇！就在亚世界球队的两队决胜歌，进来许多韩国打球的，人工是潘国策的陈子琪啊，就是安心亚啦吼，来做球队的新教练呢。哇！就在此时，
球队领队 Jason 哥找来了入籍韩国的女篮选手叛国贼陈子琪就是安心亚啦，担任球队新教练。原來也就新教練做在帶定球隊打入冠軍賽冇。到底新教练能不能帶領球隊逆風翻盤，打進冠軍賽呢？哇，唐版呢？这个故事大纲有没有觉得每天我们的运动吹一起面临的挑战跟困境的呢？有没有觉得我们播报的很紧张呢？我觉得你刚刚念起来还蛮像那个灌篮高手那个卡通的这个动漫的配音真的有跟着刚才的这个剧情紧张起来了。好了，那请大家呢现在马上不是现在，等一下听完我们的节目之后呢，马上去到我们的 YT YouTube 频道给它刷起来给它刷起来对，不过呢我们真的可以从这个女孩上场2要知道 C 莫松松你坤豆懂豆职业运动员他们在接受训练或者是面临重要赛事的时候，要承受很多不为人知的身心压力哦。想想看这些球员看他们为了在同辈中脱颖而出嘛，对不对？能够被球团选中是必须接受日复一日的固定训练那个每天几百球的投，那个几万步的跑你知道进了球队之后，你还要从那个菜鸟的球员开始嘛，对不对？对，有时候你上场的时候，每一场可能就只有3分钟或是5分钟的上场时间，可是你却要很珍惜。为什么？因为那2-3分钟的上场时间，有可能就会决定了你这10年的付出是否能够继续留在场上。这就是职业运动员非常现实也非常残酷的一面。我觉得好像很多工作这样子对，真的是会让人压力山大而且呢，不止如此这运动员的职业年限呢，其实也非常的短，因为呢，大部分的这个运动员都是在20-30岁的时候达到了体力跟技术的巅峰。对啊，你想想看，不管是什么桌球、羽毛球，你怎么说我现在60岁，我体力很好，对不对？对，所以跟你说一个冷知识，什么？平均在33岁的时候，体力就会开始走下坡。你现在有要开始走下坡了吗？我好像差不多了。还有些运动员呢，还有可能因为受伤必须提前放弃体育生涯，后来呢就退下来选择成为教练或是体育老师，或是转职，又或是创业去了。刚才凯翔提到的是无论性别运动员都会遇到的问题不过女性运动员遇到的困难与压力会比男性更多因为受到性别刻板印象的影响，所以女性运动员容易面临2大困境。首先，第一大困境就是运动生涯期间需要在职业跟家庭之间抉择。这个道理很简单因为女性运动员在个人生涯规划就会面临到那要不要生小孩要不要照顾孩子与家庭那怀孕的时候能不能持续接受训练呢那我生完孩子后要迅速的恢复体态是不是？你看这些都是女性面临的问题也影响着女性运动员规划职业生涯的下一步。对，很多世界级的女性运动员好像都有这样子的历程。当然，像是网球名将小威廉斯，对，她是一位非常值得尊敬的女性运动员在她27年职业生涯她有8次取得世界排名的第1宝座，超厉害。对，还有23座网球女单大满贯。对，但是她在2017年的时候，澳网比赛时选择隐瞒怀孕的情况直到赢了女单冠军，她才宣布其实她怀孕了。对，打破了这长期以来大众所认为的这个女性怀孕的身体限制。那她也在接受访问的时候表示职业生涯与照顾家庭让她两头烧，最后在2022年美国网球公开赛结束后宣布淡出网坛。对，还有另外一位优秀的女性运动员呢，是菲利克斯，她是目前奥运史上获得最多的美国田径女性运动员。她因为怀孕而被运动品牌减少了代言和赞助的费用，所以后来他就自己成立了一个专属女性运动员的运动品牌，致力于推动女性运动员的权益。
没错，而且呢，更令人佩服的是他在2021年为了声援女性运动员的权益，他参加了东京奥运，对，拿下了1金1铜的好成绩哦。他希望呢，藉由他出席比赛来鼓励运动员也可以拥有家庭，放心的去结婚生子啊，还有兼顾这个运动生涯，因为他知道作为运动员想要当母亲，还要保住工作跟收入是非常不容易的一件事。是不是所以这个英国的研究团队也指出，这个女性运动员为什么会在成家育儿与运动生涯里要抉择呢？主要是因为女性的运动员的制度不健全，让女性的运动员在怀孕期间或是生完孩子之后，却没有提供足够支援与咨询，导致无法让女性选手们放心兼顾家庭与职业生涯，重返运动场。那这样子想想，男性运动员好像真的比较不用烦恼这种事哦。对呀，对，因为在过往这种传统的社会框架下，也会觉得说，家庭的主要的照顾者应该是要由女性来负责。对，所以呢，才会让女性运动员在家庭还有职业之间来面临的这种抉择，对不对？没错，这也是目前女性运动员们努力反转的一个现象啦。好，我们讲到这么多，这是第一个困难，也就是第一个困境。还有第二个那是什么困境呢？就是因为参加运动的竞赛，担心会失去女性的气质。什么意思嘞？就是说，想要成为运动员的女性呢，一方面想要在运动场上有所表现，但另外一方面又会害怕说，这样会不会不符合社会对女性样貌的期待？像是笑是因为之前看过那个什么举重妖精金福珠，对，就讲过类似的议题，这样子。没错，就是这个意思。例如像是田径类、举重类的女性运动选手，你看在长期训练下，是为了方便就会将头发剪短，是那皮肤晒黑黑，那个身材会充满着这个肌肉线条等等，像这些就好像比较不符合这种传统社会对这种女性样貌的想象嘛，对不对？所以你知道吗？在早期的这个运动竞赛项目里面，就会把项目分成适合女性的跟不适合女性的。好，那适合女性的运动项目呢，就比较强调技巧应该很优雅、很美丽等等的特性，符合性别刻板印象中的女性的角色与气质另外一个被划分在比较不适合女性的运动项目，就会比较强调力量、身体接触与耐久性等等等。像是我查到的资料有一份1965年学者提出的表格了，看一下这个水上芭蕾、花式溜冰、体操、羽球、网球、这些呢都是被划分为适合女性的优雅运动。对啊，你说你看芭蕾哇好美，对不对？花式溜冰哇好美，体操也是那你看羽球相对是比较优雅的一种运动的一个感觉，对不对？还有呢，这个拳击、柔道、摔跤、举重、练球，还有美式足球就被划分为不适合女性的运动项目。奇怪耶，我是男生，我想练水上芭蕾不行吗？可以啊，你可以当水男孩。确实有这部戏剧，对，是的。好啦，另外在那个媒体的报道中，也很容易只聚焦女性运动员的外貌，忽略了她们的实力。根据这个论文研究显示，大多报道女性运动员的内容都会强调女性运动员的外貌，而不是运动技巧或是专业。例如报道中会使用美、美女、甜心、萌清秀美丽、可爱造型亮眼或是像外貌抢眼好身材等等的这些形容词，你懂我意思你看比较注重在外貌的形容词甚至还会对女性运动员的选择的服装进行评断不管是配色或是款式，这样会怎么样？就会让报道变得失焦，这对女性运动员来说其实是非常不公平的。对，像是这个小威廉斯呢，就常常被评论外形被冠上黑金刚这个绰号而且呢，它有个小地方，很多听众呢应该没有想过，其实连奥运这种国际赛事在转播的时候，女性运动员比赛项目的转播时段通常会被排在比较冷门的时段，因为大部分热门的时段会留给男性为主的运动项目怎么突然觉得有点悲伤？
这个真的很冷知识是啊，好，所以在这个2021年的这个东京奥运呢，是首届号称性别平等的奥运比赛，因为主办单位平等分配男女竞赛项目热门时段的转播权，那让过去有男子运动项目垄断的黄金时段的赛程呢，排播就做了更改。以那个奥运篮球比赛来说，过往男子组的金牌战向来都是奥运最后的高潮，是吧？没错齁。但是冬奥呢，这一届就反向操作，让男子组的金牌战提前，把女子组金牌战留在最后一天。哇，希望这未来每一届奥运都可以朝向性别平等的方向来继续努力哦。没错啊，傅颖雄的安豆分享了这么多这个女性运动员的这个历史跟心路历程，我们仍有许多优秀的女性球员在运动场上奋战，或是在退役或是转换跑道后，仍会选择与运动相关的职业，将他们过往所学的回馈传承给年轻的生力军，延续他们对运动的热爱。因为对他们来说，运动已经是生命中的一部分，所以也希望我们台湾的女性运动员的环境可以越来越友善。好的，那今天我们要来教大家什么样的课语呢？我来同大家分享一个好法哦。今天我们要来教大家女孩上场2的金句啊！什么是金句呢？这需要解释吗？需要，就是我们在追剧啊、看电影啊，会被某些台词触动内心，对，引起共鸣，这些呢就会被称为戏剧的金句。答对，所以今天我们就来盘点女孩上场2中令大家印象深刻的金句。Let's go！好的，在分享女孩上场2的金句之前，先来复习一下。先来复习一下台尬韩记得，大家还记得女孩的客语怎么讲呢？我先讲好不好？海陆腔谁妹儿？四线腔就是谁妹谁妹暗腔，又要来唱一次。我就知道你会接唱。好啦，那女孩上场怎么说？四线腔就是谁妹送虫。海陆腔谁妹送葱？那我要问你哦，那女孩上场2的客语怎么说？谁妹送虫啊？你那是客家庄的2，对不对？客家国语的啊。真的耶！有时候在家里家人打电话的时候，就说那个电话号码263。好了，认真。好的。四线腔的2呢，就是你，所以女孩上场2就是谁妹送虫你。海陆腔谁妹送虫你。对，那我们这次呢挑选了 C 莫松松妮的队长林彤，还有高连陈志奇，还有我们的菜鸟球员阿允，他们3个人呢在剧中超热血的金句哦，大家听了一定会这个鸡皮疙瘩都掉满地，然后再站起来。好的，来说说第一句。好，第一句呢就是安东吹总林彤供给安东队队长林彤说的，4位上忙大兵就做在完成梦想。所以这句话的意思就是，只要努力，梦想就会成真。这个热血程度大概75%。那我来说说海陆腔，4位3棒大兵就做得完成梦想。Very good， Thank you。那子琪教练呢？他的金句呢，跟他的人一样怎样？又正又傻。哇，好期待哦！我嘅目標就係要帶人家到大熱冠軍賽，人家嘅目標就係唔好本自家模翻身。好的，这句话的中文是：我的目标就是要带你们打进冠军赛，你们的目标就是不要让自己没有饭吃。哇，这句话真的很劲十足呢。那我们来拆分成上下联来练习好了。好啊。第一句就是我嘅目標就係要帶人家到大熱冠軍賽。海陸腔，我嘅目標就係要帶你到大熱冠軍賽。我的目標就是要帶你們打進冠軍賽。那下聯就是人家嘅目標就係唔好本自家模翻身。海陸腔，你哋嘅目標就係冇本自家模翻身。你們的目標就是不要讓自己
没有饭吃。哇，就像这一季这个热辣辣的这个巴掌打醒了每一位在安东队的选手哦。所以如果没有好成绩的话，这个安东队可能就会面临到解散的命运。刚才我们教的那句金句，热血程度大概95%。哇，这么高了啊！那还有更高的啊！最后一句呢，就是我们的直男新手阿云给金句来喽。这时候要情绪丰沛。好，大 Q 讲真紧养，长黑青葱油诶。海陆枪，大 Q 讲真紧张，长黑追冲绕改。打球难道只有赢才是最重要的？问号。好了，因为专业的运动员的成就感呢，有一部分是建立在比赛的输赢嘛。对。但是呢，有时候太在意输赢，反而会失去原本对运动的热情哦。那这句金句虽然口气上没有这么的热血，但是对我来说，我觉得这一句热血100%。对，因为其实不只是职业篮球，每一个职业都是这样哈。其实有时候太在意输赢，就会失去原本对那一个职业的一个热情。所以这句话对我来说是很有感觉的，所以我们才会说哇，这个热血程度是100%呀。所以呢，这个莫忘初衷啊，这件事呢，对职业的运动员是很重要的哦。而且呢，不管是做什么行业啦，我觉得都要时时刻刻的提醒自己莫忘初衷。好的，那我们是不是带大家再来复习一下？好吧，我们从比较简单的开始。刚刚条件共斗，女生四件枪就是 say more 耶，海陆枪 say more。灵童的金句，只要努力，梦想就会成真。所以上忙大兵就做得完成梦想。所以上忙大兵就做得完成梦想。接下来是高联陈志奇教练陈子琪的金句，我的目标就是要带你们打进冠军赛。这是上联的部分。我嘅目標就係帶你哋打入冠軍賽。我嘅目標就係帶你哋打入冠軍賽。下聯的部分就是你們的目標就是不要讓自己沒有飯吃。你哋嘅目標就係每本起家冇飯食。你哋嘅目標就係每本起家冇飯食。好的，最後一個金句就是我們的直男新手阿云。打球難道只有贏才是最重要的？問號。打球咁真緊張，真係輕鬆有嘅。打球咁真緊張，真係最重要嘅。好的，那最後呢，我們要來教大家安東的應援詞，就是安東隊加油，安東隊加油的客語要怎麼說呢？就是安東加油，安東加油。對，這是四線槍的部分。換我哈。海陸槍，海陸槍。安東加油，安東加油，不錯哦。所以大家可以一邊看女孩上場2，一起用客語為安東隊加油打氣。好的，請多支持我們台灣第一部女籃職人劇《女孩上場2》。最尾送送你哦，記得給他喜歡。拜拜。一颗荔枝姐姐，你觉得会有女孩上场3吗？不管有没有，我们都要先来预习3的客语怎么说。我先好吗？好的。3海陆腔上。先强四线腔就是3。这个发音很特别哦，要闭嘴，好，就是闭口音。我们再一次好不好？上。来，开箱记得闭嘴哦。不是这一种。你真的很想被我打是不是？你要学4、5、6吗 ？OK， 好，3、4呢？那4、5、6就是西，然后呢？然后呢？6。哦，这是效仿哈利波特，我们要拍6集。你说未来吗？哇哦！运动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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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et's talk。